台南市立病院结合民会社会福利主权事业基金会举办银发擂台秀的活动，今年已经迈入第8档。今年选伫嘉南药理大学来举办，并结合个人福祉、养生管理系甲社会工作系合作，有学生来协助以及教师来担任评审，希望以专业的角度评选出优秀的团队。上午的开幕式包括立委林俊宪、社会局旗秘书林建南，嘛拢到场为长者来加油打气。台南市医院跟民会基金会举办这个银发擂台秀已经长达8年了哈。那这是第一次我们跟校园合作了哈。那目的就是希望能结合校园的这种长照的这种科系啦、健康促进的科系啦，来提供我们长者更好的优质的服务了哈。那我们很高兴今年有12队的这个各区的这个民众来参与，那更有远从高雄来的一队了哈。那我想这个大家都非常的尽心的来准备这次的活动，那为的就是能够表现自己健康的有力的这种体能啦哈。那我们在这里也非常的欣慰，大家都表演得非常的好。那看到他们健康的这种状态那我们觉得我们的长照系统是有希望的哈。参赛队伍有照顾关怀据点、湿地社区关怀据点、加社区发展协会等团队，总共有12队，其中5队是首次参加，年龄层对55岁到100岁拢有，甚至有来自高雄乌来、义县千岁宝贝，每一队的长者伫个台顶共台竞赛，充满活力。每一支队伍有素摇铃、舞蹈，甚至结合舞台桥顶无同的表演竞赛。比赛竞争激烈，最后由着和蔼阳光部落团队来夺得冠军。台南新闻联跟采访报道。